台是我们卖下那年最贵的一台冰箱，73900。它为什么可以卖那么贵？它有100多年的历史了，它是美国惠而佛，它的这个别人家没有的，只有他们家才有。你把杯子啊往这边一放，它的那个冰块啊、冰水啊，它会自动掉下来的。那它除了掉冰块，还会掉什么？掉水，温度也会，都不用等，对，它自己自动就好了。这个会的。这边是冷冻，它的冷冻的效果很好的。然后冷藏的话也是的，这边可以放蛋糕啊，这边收纳，它的收纳做得很好啊，包括这一边啊。是不是因为尺寸大所以比较贵？不是，是因为他们呢就是品质好，它的压缩机是保过10年的变频的压缩机。到中校大润发找我，我叫玉娟。